好，SBM 1990这一题，它的 y 等于这条线，它的 curve y square 等于 x 减二，at point P。OK，so 我的 y 等于 so 我的 y 等于 e 的话呢，我就 e square 等于 x 减二，so x 呢是一加二三，所以我的 p 是3e，so 3e 的话呢。就是向前走三，向上走一，OK，好，所以在这边它要我们找 volume of revolution shaded region 360度 through axis，OK，所以在这一边它这样转360度，所以我在这一边我想象一下它的这一个，这样。它其实呢是一个 cylinder，再减掉那个 curve 的那个部分，OK。所以我在这边的时候，我的这一个我要找 volume of cylinder，会是等于 pi r square h，它的 r 是一，它的 h 是三，所以在这边的时候，我就有 pi 一 square 三。所以它这个是三，然后在这边我的 x-axis y 等于零，so 零等于 x 减二，so x 等于二，这一边是二，所以我的 volume curve，然后它是从二到三走 x dx，里面放的是 pi y square，然后 y square 是什么东西呢？y square 是 x 减二，所以它这一个是 x square 本二减二 x，从二到三，所以它就会变成了三 square 本二减二三，然后整个东西，OK，减掉那个二 square 本二减二二。所以它在这一边的时候，它变成九和二减六减二加四，OK，减四，然后这一边的话呢，就减九三三九九和二减四减二加四，OK，所以我这边就九和二。减六减二加四，变成120，嗨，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，我这个是三派，所以我的 volume for shaded region 会是等于三派减掉120派，所以它变成520派 unit，就是这样，好。在这边，我的计算机这个 integrate pi，然后 x 减二，从二到三，拿到的是120派，OK，好，